刚才偷吃了一点啊。今天呢，给你们来一个原汁原味的，就是不蘸调料，啥都不蘸的啊。这个章鱼须啊，先切。这个说实话，回家的话建议你们改个刀，要不然说实话太大了。你除非你一个人在家里面，对吧？偷着吃，煮顿整的啊。来看品质，看到没？咱家这个都是白肉，而且咱们家这个啊，实打实，你看使劲捏，实打实的肉，看到没？哎呦，介绍一下，再吃。这个您回家哈，直接给它切片，辣炒、红烧、涮火锅啊，清蒸蘸调料，就这样，像我这样子煮熟了，给它切成一片一片的，蘸一点调料，你自己的秘制调料啊，都可以。咱们家这个品质啊，自己看，看了没？收到货，煮熟之后，如果不是我这样质量，你就直接找我。这批货太好了，极力给你们推荐。没有那种乱七八糟的那种泡药水的味道啊，没有，绝对没有。看到没？这样吃都好吃。一包给你们做的是什么？250克是半斤装的啊。像这一包像这种的话是2只到3只左右，个头偏大，回家一定要改刀啊。